美女，会喝酒吗？不会。不会啊，我教你们呢。你教个屁！你喝酒还是我教呢？你教嘿，呃，见笑了、哎。那个我，我不拉酒，我拉拉手就。我告诉你，我可是学过咏春的。我朋友他学过什么？学过防狼术。 而且他还喝了酒，他酒品不太好，打人可疼了。要是等会儿插眼、踢刀，掌握不好力度，弄得残缺不全的，我怕不好看呢。吓唬谁呢？我也练过，你你不信的话，我过,过来啊，你过来！我我我,我才不去呢！ 怎么办？好像唬不住他们，只能硬上了。我这位王八拳，路过的仙女求你了，让忍柱快点出现。这次我要是挺过去了，我立刻跟他表白。 你刚才说什么？一颗流星要穿过漫长时间与空间，才会有一瞬间的璀璨。就像表白，有讲究的妆容和浪漫，有最佳的时间与手稿。但是，错过一场表白，不等于错过彼此的心意。还好你来了，还好。 我鼓起了勇气，你没事吧？别看。了。 走走，快走！走回头再跟他们算账。有没有事儿？有没有受伤？给我看看。对不起、啊，我来晚了。婉婉，你没事吧？管好你自己女朋友。 干嘛一直牵着我的手，又不说话？他刚刚说我也，难道是也喜欢我？可现在怎么不说了？你,你在想什么？在想你怎么这么蠢，卢婉婉，你怎么这么傻？别人打我挨一下是没事，你怎么用自己的手去挡呢？你手枪来是要手术刀的，这事儿能开玩笑吗？ 啊，你，在说这个事儿？我当时没多想。卢万万，你是傻子吗？不要总想着先保护别人，行不行？哪有这么多万一？不许再顶嘴。卢万万，以后再有这种事情发生。 不许再上去冒险，为谁都不可以。